宝马 X5 的内饰改装，除了这种木饰覆盖件，还有一个小的，就是主副驾驶两侧空调出风口上面这个区域的覆盖件。原因是很多车我觉得这个位置的塑料感太重了，比较廉价，不如皮革有质感，不如金属有光泽感。然后我找了很久啊，发现这个位置还真有覆盖件，就是这样的，好吧？它有3个色儿：碳纤纹、摩卡棕和火山红。后面呢是 3M 胶、无痕胶，把胶撕开之后，往这个位置一粘就可以了，看到了吧？这个网格跟这个纹路跟原车是一样的，所以说风口并不挡。装好之后的光泽感还不错啊，看起来比那个塑料强很多了。效果呢还不错，但如果搭配上那个木饰纹的碳纤维覆盖件会更好。左右2个是一对儿，这个只适用于连屏 X5可以使用。说直白点，就是一个小的装饰件而已。好了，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可以安排一套。